会想自己被抓到了，掉一滴泪。你怎么被抓到了以后，我的余生怎么活？然后一滴泪从左眼开始慢慢滴下，滴下。然后两个血，然后血是冲两边。打。接下来，然后你再把我剑拿出来。若非想象中的拔剑，先生好不好？OK。好，我先不知道，我先爬上，可能会有点疼。实际上的拔剑。哦，对不起。KO。哦。